他把图递给了哈斯汀，然后趁他看图的机会仔细打量他。他随身只带了一个公文包，就放在他的脚边，没拉上拉链。也许那本杂志就在这个包里，但他为什么让包开着呢？是疏忽还是故意的？他把图还给詹妮，闷声说了句谢谢。他移到克林顿的座位前，但他摇摇头说没心思看这个。詹妮想起了他父亲的心脏病。您一定在为您父亲担心。他点点头。我一直在想，是不是我花在工作上的时间过多，对他关心不够。哦，我不该让我的私事来打扰您。您一点也没打扰我。詹妮回答说。别过于焦虑，也许情况并不怎么糟。他说完继续朝前走去。他观察到这年轻人座位上方的行李架上有一只小拉链包，如果包里有那本杂志的话，他敢把它放在行李架上。他摇了摇头，他和哈斯汀似乎都不像。难道会是卡尔森？他站在他面前，把图递过去。他显得有些迷惑不解。詹妮跟他做了解释，他才饶有兴致地将图接过来。我儿子对这种事很熟悉。说着，他把图放在膝盖上，伸手从口袋里掏出一张照片。瞧，这是他穿着制服照的。詹妮向照片扫了一眼，长得同您挺像。照片收了起来，图也回到了詹妮的手里，仍然一无所获。卡尔森的行李是一只老式黑包，放在座位下面，也许杂志就在那只包里，但凭直觉，詹妮觉得包里装的是部贵重的旅游纪念品。詹妮沮丧地回到厨房，时间已经过去一大半，但她仍未在这3个人身上发现一点蛛丝马迹。她厌烦地对着镜子梳了梳头，重新在唇上涂了点口红，顺手拿起一块餐巾纸，想再擦擦衣袖上的那块油污。突然她眼睛一亮，她记得藏包时她是很小心的，但衣袖还是碰到了沙拉。那个偷包人的行动一定极其匆忙，他的衣袖上一定也沾有沙拉油。哈斯汀没穿外衣，他把折叠好的外衣放在正看着的时代底下，这样做是否有用意？克林顿的左手一直靠在椅子的扶手上，这是他的举止优雅，还是在遮掩什么？卡尔森先把飞行图放下，再从口袋里摸出照片。他为什么不用另一只手去摸口袋呢？詹妮转身冲出厨房，门在他身后有力地关上了。他主意已定，无论如何要看到这3个人的衣袖。一会儿，詹妮拖着冒着热气的托盘来到哈斯汀的面前，他已把时代收起来，那只公文包也拉上了口，外衣已经穿在身上了。这回他是举起双手来接詹妮递过去的咖啡的，袖口上没有油渍。詹妮有些失望，如果他的假设是正确的，他现在可以把哈斯汀从怀疑名单上抹去了。下一个轮到克林顿，但他摇摇头说现在什么都不想吃。詹妮无可奈何地拖着盘子来到卡尔森的座位前，他用右手接过咖啡。詹妮见他的衣袖上没有一点油渍，他故意摇晃了一下杯子。哦，先生，咖啡溅出来了。说着弯下身子拉起他的左手，但仍没发现他想见到的油渍。詹妮端着盘子默默地往回走。现在在他的怀疑名单只剩下一个人，克林顿。詹妮再一次来到他的座位前，他正望着窗外，看见詹妮回来颇感意外。他在他旁边坐下来，笑容可掬地说：咖啡和谈话能使人的心境变好些。您如果不介意的话，我来陪您喝咖啡。他无法拒绝他的好意。他注意到他很小心地伸出左手接杯子，右手夹在两腿之间没动。詹妮随即同他闲聊起来。他喜欢伦敦，你去过伦敦吗？夜间飞行是很刺激的。
突然他停住话头，指着窗外说：瞧那团云。他抬头顺着他指的方向望去，詹妮有意将咖啡杯稍稍倾斜，几滴滚烫的咖啡滴落在他的右手上。他骂了一句粗话，右手举起来，但立即放回老地方。这一瞬间已足够了，他清楚地看见了那块油渍。他尽量掩饰住自己兴奋、紧张的神情。他掏出手帕，故意没去理会他的衣袖，轻轻地在他手背上擦了擦。哦，太抱歉了。没什么，小姐，请别介意。他说。您真是太好了。詹妮又抱歉地对他一笑。